锵锵三人行，马先生来了啊！马先生最近这个有大新闻啊，这个又创了一个记录，这个在香港4月4号，啊，清明节哈，这个苏富比拍卖，这个好像是从当年从日本卖出来的，对，北宋的这个汝窑，哎，创了一个天价，一个这个葵花洗，那一个我们可以看看这个照片，这葵花型的这个。这个洗，就是说，一种什么器皿呢，马爷？就是一个盘子。现在说洗呢，说高一点，因为这个中国人呢，就愿意起名字的时候起得好一点。说洗这东西，历史上是应该就是个盘。这盘不听着就低点吗？是。港币呢是2,786,000港元。所以说，这个马先生还挑北京报纸的错，说这帮小孩们太不用心。为什么？一写就写2.7亿，因为当时新闻稿发的是中间加着汉字2,786,000，是吧？但是中间没有零啊，但是他们到中国这个报纸上经常写2.7亿，那这就错了嘛。哎，所以呢，这个我们这儿也是很富足的一个节目嘛。既然这个汝窑这么值钱，我们制片一下拿来4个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，你别说这个器型，我在台北故宫见过，它还真是这个仿的。哎，有意思。你看，我当然是外行哈，但是我至少在台北故宫学习的，一般这个汝窑常常都有这个钉，支钉烧。这个支钉烧就当年支着这个，支着这个，所以说这儿没有釉嘛，是吧？是有个钉，而且你看它仿的呢，确实它仿出点特征，就往往这个边口啊，好像看着是有点泛红啊，什么那么个色泽，当然不见得是绝对的啊，是吧？是。他这个样子的全世界就俩，北京故宫一个，英国一个。北京故宫那个我上过手，它就很轻，就拿着以后很轻，比这个尺寸大。哦，是在北京故宫的。北京故宫一个，不，它有故宫是展览书，它是集全世界的东西往那块弄。看那大观嘛。对，那个是从英国借过来的。那么这个造型的啊，全世界已知的，就是千年以来就两件。啊，这是一个概念，能不能有第三件，谁也不敢说这世界不出奇迹，但是基本上没这奇迹。第三个在这儿，对，三人行嘛，第三个都在这儿。这个为什么我刚才跟这个马先生讲啊？这个当然品味啊，这个各百花齐放，个人有个人的品味。但是呢，好像在他们这个行家看来啊，这个汝窑这回能拍一个这么高啊，是一个好的审美导向。怎么着呢？我很这个外行了，但是呢，我也感觉，比方说啊，原来创了记录乾隆的那个瓶子，太花了。对，那叫我看，就你说真好看吗？太闹了，对吗？但是这个北宋的，为什么说汝叫什么汝什么歌鼎钧？汝官歌钧定。哎，对，五大窑。都说钧窑最好看吗？钧窑是一个悬案，理论上讲啊，就是咱们说北宋，以北宋先切一刀啊，宋代切一刀嘛。北宋时候肯定有定窑是老大，就从年份上，其次是北宋官窑，再其次是北宋的汝窑。钧窑这个和哥窑这两个窑口，北宋今天没有铁证证明北宋时期就有了啊，没有证据，就是说没有东西，只有记载。记载都算铁证了。如果宋代有文献记载，就算铁证了。记载钧窑和哥窑都是明代才开始有的，所以这两个窑呢，这是一个传说了。对，这是个传说。对啊，哎，你别看我在这个百家讲坛上讲的时候，我讲宋代五大名窑汝官哥钧定是按照一个传统说法，因为我跟公众去不能去探讨这个问题。但实际上，我认为钧窑是金代开始才有的，哥窑是元代才开始有的。这是肯定的，就是可以找各种文献和出土证据佐证，能看清楚。所以像咱这个没有什么这个行家的这种见闻的哈，我就说咱们仅从最简单的这个审美上看啊，因为我也是啊，看这个汝窑当年第一次在台北故宫一个大观的这个展览就迷上了。你知道吗？有点文化水的人呢，很容易迷上他这种素雅的这种色泽，你知道吗？跟这个清代乾隆的那个品味相比啊，就一雅一俗的那个感觉，你知道吗？这是，而且呢，我自从我有点迷上以后啊，我在各个地方看呢，我就会认真的比，要不说他这仿的，我就看啊，
乾隆也特别迷这个东西，乾隆有句诗叫雨过天青云破处，就雨过天青云破处，形容这种独有的色泽。然后呢我又看那个说是官窑，说南宋的官窑，甚至我到这个韩国首尔看他们那个高丽瓷，都是企图在模仿这种嘛，颜色，哎，我就觉得它就是不一样。对，我们今天是这样，我们今天啊，颜色啊，对现代人来说不是很敏感，为什么呢？我们今天五花八门的颜色，包括科技配出来的色太多，你被刺激坏了。没错，你往前追一千年，就退回去一千年的时候，这个颜色就是不得了的颜色。你别看这四件东西，这四件东西尽管是仿的哈，要是一千年前拿给宋徽宗，这他妈今天咱也就看不上了，就是国宝了。当时他主要是徽宗的时候呢，他有一个观念是高于别人的。当时徽宗的崇尚道教嘛，崇尚道教的时候呢，他要直接写青瓷，就跟上苍沟通嘛。那些御用文人都写的那个不着调的话，说那谁也听不懂的话沟通。当时他就对这种青色就感兴趣，所以在一个非常偶然的情况下，就是命令啊，这个窑工去想办法烧这个瓷，当时就烧出来了。但是烧出来以后呢，总共没个二十年的时间，是哪里？河南是吧？河南汝州嘛，汝窑就是汝州。为什么又有什么南青北白？这怎么？南青北白说的是唐朝，那更早了，啊。对，那么他那时候那个青瓷是绿的，南青北白，这个是可真是这种蓝色。唐朝时候有一种啊叫蜜色瓷，其实比这个暗淡，比这个暗淡。对，这是在宋代北宋末期的时候是一个划时代的一个贡献，是一个界限。从那以后瓷器就变得，它虽然很鲜，看着你看今天看这个颜色还算准确，就是还是很鲜亮，但是呢它非常含蓄。含蓄，不像我们后来的这个，就是有一文词叫什么韵极啊，就是它又是这么样的美，但是呢，它又不是那么艳，你知道吗？不是那么耀眼，它有一种韵极之意在里面。那为什么又有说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出现了最早的，就是商业化的工业运作啊，什么什么？我反正听过这么一个说法。你这个说的非常好，我就跟你讲，对于这个宋朝，我觉得啊，要认识认识再认识。过去我就跟你说啊，不是说我认识啊，他们就我给找些材料讲，这个当年呢，连外国人都希望生活在宋朝，像是这个辽道宗耶律洪基就写诗啊，就后悔自己生在辽国蛮夷之国啊，说希望来世做宋人。然后呢，这个英国的历史学家汤因比说，宋朝是最适应人类生活的朝代，如果让我选择，我愿意生活在中国的宋朝。中国的这大师陈寅恪说，华夏民族文化历千年之演变，造极就顶峰造极到哪儿啊？赵宋之世，赵匡胤就宋代。严复也说过，中国之所以成为今天的现象者，为宋人所造就，十之八九。不也是严复讲？我跟你讲，我看到的一些资料，你现在一天吃三顿饭，一天吃三餐呢、宋朝开始，宋朝开始的，对，宋朝之前呢，吃两顿，一天吃两顿，对，宋朝到这就宋朝这个士农工商的这个工商业的发达啊，这个夜市啊，晚上啊，晚上这个不实行宵禁，在那之前其实都有点类似于宵禁，晚上夜生活丰富，所以才加一顿晚饭。你看，美国也有个历史学家，我觉得美国这历史学家说的挺好，叫墨菲嘛，他说，在很多方面，宋朝都是中国历史上最令人激动的年代。后来的世世代代历史家批评他，只是因为他没有能够顶住外族入侵。但是宋朝其实从960年存在到1279年，长于300年的平均的朝代寿命。他认为宋朝完全称得上是当时世界上最大、生产力最高和最发达的国家，而我们却因为被外族打败了，却否认宋朝创造的这个文明和繁荣，而去赞扬那些毁灭了伟大文明的落后而野蛮的民族。这是一个美国历史学家的评论。是当时这个宋朝呢，它首先是一开始定的调子好，就宋朝是一个文人治国的调子。文人治国它确实就有一个缺陷，就是说它在打的时候，在动凶的时候，咱俩翻脸的时候，我不如你嘛。所以宋代的整个的趋势就是缩，以土地换和平，就我们现在能听得懂，打不过游牧民族。对，他刚才说那数据特别重要，中国历史上的朝代
所有的大潮哈，300年是大限，就跟人100年是大限，对不对？人说长寿长寿，你跨过100年非常难。中国朝代上真正跨过300年只有宋朝，剩下朝没一个朝代能跨过300年。清代没300年，清代是268，明代276，唐朝289，汉朝中间王莽那一刀是给切死了的，所以前汉就是西汉的220年，后汉190多年。这个王莽这一刀切的是干净利落，就是后汉就是前这个东汉跟西汉啊，血脉上是勉强相连。南北宋可不一样，南北宋第一时间中间不切开，嗯，文化没中间，不光文化，血缘是干净的。对，人家这个南宋第一个皇帝赵构就是徽宗的儿子，嗯，第九个儿子，这个你就很干净，就是他没有任何你可以赵宋嘛，这个血缘是非常干净，而且他跨过三百年多少年，319年。而且徐老师，就是你们这个知识分子为什么都喜欢呢？就是宋朝对知识分子最好。对，从开国皇帝说不杀大臣，对，就不杀文人。文人犯天大的错，最多流放，就是到头了。没错。所以宋代的大儒们经常挨个都被流放，就是什么？你还说这霍尔波啊？对，王安石、欧阳修，就是你说你知道这大儒们全都被流放过，为什么？因为牛啊。天下有一事顶着我死不了，我撑死了就上边上去。免死金牌，免死。对对对对。所以宋代就是他辉煌，文化辉煌。嗯。那个明代当时啊，就朱元璋这帮人，当时他提出的口号是反元复宋。对。他口号就是复宋。所以中国历史上在这个时期呢，就是这个程朱理学定下来了。这个宋代的整个规范了中国人的思想方法和行为准则，所以不要光这个特别重要，不要光梦回唐朝，对，梦回一下宋朝，宋朝是舒服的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饮酒韵古法，配桃花春曲，采无极之水。汇原酒精华，年份原浆，与景共酒。科技是品质的源泉，责任是品质的保证。品质改变世界，三一重工。核心科技就在格力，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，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。一赫兹好电瓶，格力掌握核心科技。宋朝是舒服的，马先生说。有一次，张信刚这个原来成大的校长。嗯，有天在他沙龙里边要做个报告，那个题目叫回顾1000年。嗯，我一看那题目我就傻，我想这个报告怎么做啊？结果你知道去了以后，他这是他自己的一个报告，他的回顾1000年是什么？他就是回顾那一年，就是公元1000年这一年。发生了什么？就是他从日本，嗯，到中国的宋朝，然后一个国家一个国家移过去，啊，就讲那一年的世界上是发生什么事情。对对对，就是一个横切面，因为他原来研究流体力学，他那个用一个横面来看整个世界，是是是，很有意思。是那时候你一划这个。就是公元1000年的时候，你一划，那我们什么 GDP 世界第一啊，是吧？最稳定的文官制度啊，等等等等，你们刚才讲的那个儒窑啊，等等等等，全都有了。那我们从小呢，我自己个人一个偏见，我是一直喜欢晚明，就是说从我觉得晚明可以比较颓废啊，对，晚明可以比较颓废。宋朝晚明就跟宋朝有点像，是吗？对，但宋朝就那个存天理灭人欲啊。就从来就给我们一个给我们一个，后来他们一大帮的学者就说我们误解了，从字面上这个存天理灭人欲，把他以为是我们都是貔貅了，不是那么回事儿。对，宋代的时候有一个，你说他灭人欲啊，宋代的那个集市上还演裸体剧的，你知道，这好戏，对，有这好戏。你知道这个我们今天哈，这个集市上，你不是央视有一回播那个新闻里，就是说有一帮的什么跳裸体剧的什么什么，都在集市上吧？对对对，宋代之风啊，他为什么都是这种裸体剧都会在这个集市上出现呢？宋代就有这风气，不像我们想象的，就是所有的人都被禁锢死了，不是？你想想，就说我们这行有点关系的说书。
这个文化大兴于宋朝。当时的记载叫勾栏瓦舍，什么叫勾栏瓦舍呀？就是街市啊，就是搭一台子茶馆啊，或者这些地方。这个当时这个说书的这个艺人呢、啊，就是叫谈古论今，如水之流，就是这种东西，就宋朝出现的。那另外呢，这个我还有一个同行朋友叫葛兆光，复旦大学的，他最近有个研究，在外面海外也有一定的影响。因为我们现在一般的定论呢、啊，就是说我们现在的现代国家概念，所谓 nation state 民族国家概念，是一个欧洲近代的概念。嗯，那么这个概念的一个最基本的标志就是说它有国境线，就是说我这条线划了，你进了我这条线，我里边的事情是一律平的，就这是我的国土。这个外面呢，这就是另外一个国家了。可是以他这个标准来衡量呢，咱们知道中国古代从来都不是、嗯、咱们中国古代是以王朝为中心、嗯、然后往外散，越往外散我们的权力就越模糊，越模糊你的唐代汉代的时候哪里是中国哪里是西土啊，对，这个中间找不到一条线。咱们那个时候不叫国界线，咱们不叫界、啊、咱们叫划，化化外之民，对，但是这个化它是一个文化概念、嗯、啊，你这里地方是那边化了，那总之是一个渐进的一个过程、嗯、那么因此这是大家史学界是有定论的。可是呢，最近葛兆光一篇文章呢，他用了几个证据来证明，其实我们在宋代的时候就有了西方现代意义的民族国家、嗯、他用了一个很重要的概念，就是文字版权和国家机密。嗯，就在宋代之前哈，唐代的时候，你任何一个中国人写的东西，一个文字的东西，你别的地方的人拿去，我们很感谢，因为这是在传播我们的文化。我们皇宫里的一个什么东西，你被西土的什么人拿去了，这是我们皇恩到那里，我们会非常高兴。从宋代开始，皇室里的东西哈，被什么异族拿去了哈，他们要惩罚，他们会锁住，会在一个地方锁住这个东西，国家机密不能外泄。是这个今天回头来看，这是世界上最早的现代民族国家意识，就是说他对一个文字的这个把它当作一个政府的文件来处理。哎呦，我一看这个观点蛮有意思的，到底对不对另说了哈。对，所以你像宋代你刚才说的那个勾栏瓦舍，就是他用评书的形式哈，当时叫评话，就是写平安的平、嗯、后来因为明代以后加了评论，就给人说书的时候突然说这谁对谁不 对谁他妈做过了，对对对，都是这种话、嗯、所以就加成评，加成个言字边，以致到我们今天的评书就是这么来的、哎、评书也是这么来的嘛。而且那个时候啊，就是市民真的是受社会形成，对，他当时这个宋代开始呢，人性开始释放，就是他去到集众去听这些东西、嗯、中国历史上啊对文化的管理非常严。我原来老觉得现在管理严是吧，我们现在国家有各种部门，比如说有中宣部经常发一个文说什么能演什么不能演，什么要管着点是吧、嗯、中国历朝历代从宋开始，宋元明清那那文发的，我现在看我说历史上就有中宣部，他就管这事儿。你比如说他可以演啊，对，哪个不能演，而且那时候那个下的文都非常死，就是说你比如元代啊，元代元杂剧非常丰富吧，我们历史上所有的戏基本上就我们知道的戏全是禁戏，就是当时都不让演的、嗯、然后呢什么能演什么不能演他规定很清楚，比如他说草台班子不能演，你每个剧团都是要注册在案的啊，说咱哥仨喜欢说咱自个儿来一个，就像今天你说大学来个剧社什么，那在过去都是违法，他不许你演、嗯、另外什么人不能演呢，帝王你不能扮演，先贤先圣你没权利扮演，什么他有好多规定，对对对，还是有组织纪律观念的，对对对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
历经天宝洞藏，红花国色，酱香典范，红花郎。所以我说，在文明上啊，你以成败胜败论英雄，你是太粗野了。你说这个宋朝，大家一说就是什么丧权辱国嘛，包括这个宋徽宗给人家金人都掳的什么五国城去了，丧女不知亡国恨，没错，你知道吗？这就是一种就特简单的、很粗鄙的一种评价标准，就是说你呀输了，对吧？你但是可是实际上啊，你很多问题啊有多种价值观。比方说，我那天看到一段史料，当年说宋朝这个丧权辱国，好像是宋真宗那个时候，有一个叫什么那个字念澶渊呢？澶渊之盟，就感觉啊，这丧权辱国不平等条约。可是你知道，当时宋真宗讲了一句话，就是说呀，我们给他签了这个合约吧，再过几十年，会也许就会出现有能力打败他们的人出现。那个时候我们打他们，这样人民可以少受几十年的苦，就是人民已经多年战乱，而且呢你看采取了这样一个条约之后，仅仅是十几年还是几十年的时间，宋朝就创造了比这个给那个蛮夷给辽国还是给谁纳岁币嘛，就给他们钱多少倍于他们的这个国民总产值，就是说这个经济啊极大的发展。这你说又怎么说呢？那他在古人的这种比较当中，他是用现实的一个比较，就是说我拿这事儿，我拿钱买一个和平值不值？我们后面的学者一定说拿尊严做一个比较。对对对，年那钱他妈不是事儿，他老这么想。所以我觉得呢，我们所谓的历史观，我老觉得应该站在当代人，你看能不能理解这个事儿？宋人就是因为确实弱，打不过，为什么？你生下来不骑马，人家生下来三岁就搁马背上，那腿都是罗圈的，夹着马肚子特合适，咱那腿是直的，你跟人去打骑马打仗，这个打不赢了。徐老师，那天我还看一段讲蒙古的，因为这个对，文明人为什么没法跟他打呀？你知道，光是成吉思汗当年那个蒙古大军呐、不要说别的，他们那个味儿。你知道吧，打到西方的时候，真的我看到打到西方的时候，有的欧洲的那个城池啊，就十这叫迎风臭十里啊，那个哈家全马那个就是还是狐臭啊，那个光是说这个味儿就跟熏跑就臭了。你这场战争说的简单了。我觉得元朝它之所以能够最终胜，它是文明，它最重要的它不光是文明，它最重要是它军事制度，它的制度优于别人。那个军事制度也是一种文明，是对不对？直后来他那套东西到很久啊，后来俄罗斯都传承他，直到彼得大帝的时候才改他的那套制度的好。我觉得我们还必须往回拽一句，说什么呢？就是说中国的历史正因为有这样游牧文化、不听清鸟的历史，才使我们的文化机体健全。我们不怕了，一开始是打不过哈，打不过你还进来吧。进来一会儿，你还发现进来也不那么舒服，因为陷入大海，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。所以宋代是个典型以柔克刚的朝代。是，他也尽了全力，这个合纵连横。你想，就跟今天很多国家的处境一样，在列强环伺之下，你要谋一个自存之道，还要谋发展，还得求发展。这个狼图腾的说法就是，羊还得感谢狼，亏得被你欺负了。是这样，是这样。最后你吃不了我们，最后你的狼进来了就变成羊了。这玩意儿说起来，当然你觉得说屈辱吗？可是我觉得咱们不是宋朝人，你不懂，就是你的这个感觉啊。我们现在翻身了，两亿多了，这不就羊做的吗？这得感谢宋朝人呐、你不得感谢福泽子孙后世啊，千年以后你得感谢宋朝的文明，对不对？而且接着下来为您播出《西安楼冠文明启示录》。